幾乎所有看完天能的人都會下意識語出同一句話：我看不懂。這句話出現得太頻繁了，頻繁到它本身已經不再被懷疑，仿佛天能看不懂這件事本來就是理所當然的。於是人們開始尋找理由，對白太快，聲音太吵，設定太複雜，或者乾脆越諾蘭是在故意炫耀智商。但這正是關於天能的第一個，也是最大的謊言，並不是電影太難，而是大多數人從一開始就用錯了方式去看它。我們習慣於一種非常固定的觀影邏輯，故事必須從原因開始，然後一步步走向結果，人物要有清楚的動機，情節要順着時間往前推進。天能在開場的那一刻就徹底打破了這個默認規則。歌劇院那一場戲，觀眾的大腦會本能地去尋找答案：誰是好人？誰是灰人？誰在攻擊？誰在防守？我們試圖用正常電影的方式去理解這一切，但天能並不打算配合。他直接把結果丟到你面前，卻暫時拒絕解釋原因。這種敘事方式會讓人產生強烈的不責感，而人類面對不的時，最簡單的反應就是否定它。於是我看不懂變成了一種自我保護。真正的真相是，天能並不是一部需要你跟着走的電影，而是一部要求你站在外面觀察的電影。如果你執意要用線性絲絨去抓住它，它只會從你指縫中流走。99%的人在這裡就已經輸了。如果你覺得天能很混亂，其實這並不是因為你不夠聰明，而是因為你一直在試圖追上這部電影。大多數電影都會照顧觀眾的節奏，鏡頭、對白、剪輯都會不斷提醒你，現在發生的事情和剛才發生的事情是連續的。你只需要跟着時間往前走，就不會迷路。但天能不是這樣。這部電影從一開始就要求你放棄追劇情這件事，因為你越是想追，越是會感到焦慮。他真正想讓你做的是停下來，看整體結構。就像你第一次看到一張複雜的地圖，如果你執着於某一條路，很快就會迷失方向。但如果你先看清整個佈局，很多問題會自然消失。天能的時間並不是一條直線，而是一個系統。順時間行動的人，逆時間行動的人，已經發生的事，即將發生的事，同時存在於同一個空間裡。電影並不會立刻告訴你他們之間的關係，而是讓你先接受他們都是真的。這正是大多數觀眾無法適應的地方，因為我們的大腦習慣先理解，再接受，而天能要求你先接受，再理解。當你意識到這一點，你會發現電影中那些看似混亂的場面，其實並沒有在騙你。他只是沒有按照你熟悉的方式解釋。問題不在電影，而在觀看方式。諾蘭在《天能》中做過的最大一次欺騙，發生在電影還未真正開始之前。那就是讓你以為這仍然是一部傳統意義上的電影。開場的歌劇院行動看起來像一場標準的諜戰任務，突襲、掩護、撤退、救人。觀眾會自動把注意力放在任務是否成功上，卻忽略了一個更重要的問題：為什麼這些事情一定會發生？諾蘭在這一刻已經向觀眾透露了整部電影的核心邏輯，但絕大多數人沒有察覺，那就是未來正在影響現在。那個逆向行動的神秘人物，並不是後來才出現的設定，而是在第一場戲中就已經存在。只是當時你船沒有理解它的意義。諾蘭非常清楚觀眾會怎麼想，他知道你會把那一幕當成一個酷炫的動作場面，然後迅速遺忘。但實際上，那是整個時間結構的鑰匙。從這一刻開始，電影就已經告訴你，時間不是順着流動的，因果關係不是閃向的。
你所看到的現在，並不完全由過去決定，但因為這個信息來得太早，大腦選擇了忽略。這就是諾蘭最殘酷，也是最聰明的地方。他沒有重複說明，也沒有回頭解釋。他假設，如果你看懂了，你自然會明白；如果你沒看懂，電影也不會等你。而這正是99%的人錯過天能的真正原因。在幾乎所有電影裡，主角都配有一個名字，名字意味着身份，意味着過去，也意味着個性。但天能的主角沒有這一點，很多人只是當成一種風格選擇，或者覺得是諾蘭在刻意裝神秘。但事實上，這是整部電影最關鍵的設定之一。沒有名字，並不是因為主角不重要，恰恰相反，是因為他太重要了。主角並不是一個人，而是一個功能。他存在的意義，並不是為了展現個人成長，而是為了擁持時間結構的穩定。他更像是一把鑰匙，而不是一個角色。當一個角色有名字時，觀眾會自然地把注意力放在他的情緒、選擇和性格上。但天能不希望你這麼做，他希望你意識到，這個人並不是在做選擇，而是在履行已經發生的結果。換句話說，他的自由意志從一開始就被限定了。你會發現，主角從來沒有真正質疑過自己的使命，他只是在不斷接受新的信息，然後去完成那些已經注定要完成的事情。這種行為看起來像主動，其實更接近被動。這正是天能殘酷的地方。主角之所以沒有名字，是因為名字會給人一種立覺：我是誰？我來自哪裡？我要去向何方？但在時間閉環中，這些問題已經未有意義了。它只是現在與未來之間的連接點。天能中最常並解的一點，就是時間倒流。幾乎所有人都以為這部電影的核心設定是讓時間往回走，但這其實是一個非常表面的理解。真相是，時間從來沒有倒流過，倒轉的不是時間，而是人。當一個人被逆轉之後，他並不是回到了過去，而是以相反的雙方向繼續向未來前進。只是這個未來對我們來說看起來像過去。這是一個給其反直覺的概念。我們之所以覺得子彈是飛回艙裡，是因為我們站在正向時間的一側在觀察。如果你站在逆向者的視角，那一切依然是正常的。他看到的是子彈被射出，而不是被吸回。所以天能並沒有打破時間的規則，它只是同時展示了兩種觀察時間的方式。這也解釋了一個重要問題：為什麼逆轉者依然需要呼吸裝置？因為世界本身並沒有倒轉，空氣、熱量、能量仍然遵循原本的方向。電影通過這些細節一直在提醒觀眾，時間並不是一條可以隨意拉扯的繩子，它更像一條河，而你只是選擇了逆流游泳。我們從小被教導一件事：先有原因，才有結果。但天能做的第一件事，就是摧毀這個信念。在電影裡，你會看到結果先出現，然後原因才慢慢浮現。這並不是邏輯創，而是時間裂構本身的表現。當一個事件被未來的人所知，它就已經成為既定事實。於是，過去的人只能一步步走向那個結果，而不是選擇是否發生。這就是因果錯覺。我們以為自己在做選擇，但實際上只是在完成已經存在的路徑。電影中反覆出現一句話：發生的已經發生了。這並不是宿命論，而是一種關於認知的警告。真正的恐怖不是時間控制了你，而是你永遠無法確認自己的選擇是不是早就被未來觀察過。天能並不是在告訴你沒有自由意志，而是在問一個更可怕的問題：如果你做出的選擇
恰好就是未來希望你做出的選擇，那它算自由嗎？而這正是99%的人在天能中真正錯過的部分。在天能中有一個畫面讓無數觀眾感到震撼又困惑，主角伸出手，子彈從牆壁中回到他的掌心。這是整部電影裡最容易並解的一幕。大多數人區閱這是子彈在倒着飛，但如果你仔細想，佢發現這個解釋根本站不住腳，因為子彈並不是突然決定回到手裡，它更像是在等待被記起。真正被逆轉的不是子彈，而是觀察方式。當主角的手靠近子彈時，並不是他在吸引子彈，而是這次接觸在時間結構中早已存在。對正向時間的人來說，這是回收；對逆向時間的人來說，這是射擊。於是，一個事件被同時賦予了兩種意義。這正是天能在反覆提醒你的事情。事件本身是中立的，方向只是視覺。你之所以覺得這一幕詭異，是因為你被迫意識到一個事實：你看到的現在可能已經被未來的行為定義過。那隻手並不是第一次接住子彈，它只是第一次被你看到。很多人覺得天能雜亂無章，是因為他們試圖把所有畫面拼成一條時間線，但事實是，這部電影根本不存在一條正確的禪一時間線。你在看的其實是兩部電影，一部是順時間前進的電影，講述角色如何一步步接近某個列局；另一部是逆時間展開的電影，講述同樣的列局如何一步步塑造過去。這兩部電影在同一個畫面中同時播放。當你只關注其中一條，你會覺得缺失；當你試圖強行合併，他們就會互相衝突。於是大腦選擇放棄。天能的正確觀看方式，並不是理解每一個細節，而是接受這種雙重敘事的存在。你不需要分清哪一秒發生在前，哪一秒發生在後，你只需要明白，他們共同組成了一個閉合列構。這也是為什麼很多觀眾在第二次、第三次重看時，反而覺得電影變簡禪了。不是因為電影變了，而是你終於不再執着於單一視覺。電影最後的那場戰鬥，常被評價為混亂，看不清楚，不知道在打雜麼。但如果你真的看懂了天能，你會意識到，那是一場被精確計算過的戰鬥。順時間小序與逆時間小序，並不是在即興配合，而是在執行一個已經完成的計劃。每一個爆炸，每一次掩護，每一個撤退，都是為了確保同一個列果能夠發生。看似混亂，是因為你同時在觀察兩個方向的因果。在順向視覺中，士兵在反應；在逆向視覺中，他們在記憶。而這場戰鬥的真正目的，並不是擊敗敵人，而是確保時間閉環不會被破壞。沒有英雄時刻，沒有臨時發揮，只有執行。這也揭示了天能最冷酷的一面。當時間成為系統時，個人的勇敢已經不再重要，重要的只是你是否在正確的位置，完成正確的動作。這不是一場戰爭，而是一場維護現實穩定性的操作。而當你意識到這一點，你會明白，真正的緊張並不是來自爆炸，而是來自一個問題。如果一切都已經發生過，那你現在所做的真的存有意義嗎？在大多數電影裡，反派都非常清楚，他想毀滅世界，而主角要阻止他。天能故意讓你以為也是這樣。薩托看起來像一個典型的反派角色，暴力、貪婪、冷酷，掌控欲極強。他掌握着可以摧毀世界的技術，並且毫不猶豫地準備按下按鈕。但如果你換一個角度看，會發現一個不太舒服的事實：薩托並不是在選擇毀滅世界，他更像是一個被未來綁架的人。薩托所做的一切，並不是源於自由意志，而是源於信息不對稱。他知道自己的列局，知道自己即將死亡，
也知道自己的死亡與世界的命運綁定在一起。當一個人被提前告知命運，並且被賦予必須完成的使命時，他算能算反派嗎？在時間閉環中，薩托只是一個執行者。他的殘忍並不是因為他享受毀滅，而是因為他被迫相信毀滅是唯一合理的列局。真正冷酷的並不是薩托，而是時間裂扣本身。天能通過這個角色告訴你一件事：當未來已經決定現在，善與惡的界線會變得異常模糊。天能中最反覆出現的一句話是：發生的已經發生了。很多人把這句話理解成宿命論，認為電影在告訴你人沒有自由意志，但這其實是一種解。天能並不是在否定選擇，而是在自問選擇的意義。如果你做出的每一個決定最終都會導向同一個結果，那你是在選擇，還是在完成流程？主角一次又一次地做出看似主動的行為，但事後你會發現這些行為早已被未來觀察、記錄，甚至依賴。這不是因為主角軟弱，而是因為時間已經形成閉環。電影真正拋出的問題是：當你知道未來存在，卻依然選擇去行動，這個行為本身是否就是自由意志？換句話說，自由並不來自結果，而來自態度。你可以選擇逃避，也可以選擇承擔。即便列局無法改變，行動依然具有意義。天能並沒有給出答案，他只是把這個問題安靜地放在你面前。天能並不是一個有明確起點和終點的故事，它是一條閉合的圓。當你以為故事結束的時候，它其實已經回到了起點。當你以為一切剛剛開始，它早已完成。主角在電影後段才意識到，整個天能組織本來就是他自己在未來創建的。這個認知並不是反轉，而是確認。因為從一開始，他就一直在為自己的未來服務。這也是為什麼電影不會告訴你第一步是什麼，因為在一個閉環中，第一步並不存在，只有正在發生。當你理解這一點，天能就不再是一部關於時間旅行的電影，而是一部關於責任的電影。你並不是為了改變世界而行動，而是為了確保世界能夠繼續存在。而這也正是天能最殘酷也最成熟的地方。大多數人並不是看不懂天能，而是大腦拒絕接受它。人類天生就依賴線性敘事，我們需要清楚的開始、發展和列局，需要明確的因果關係，才能感到安全。而天能恰恰拆掉了這種安全感。當一部電影不再告訴你接下來會發生什麼，而是告訴你這一切已經發生過，大腦會本能地抗拒。於是人們選擇最簡單的解釋：這電影太亂了。但混亂並不等於沒有秩序，它只是使用了一種我們不熟悉的秩序。天能的裂扣更接近現實本身。現實並不會為你按順序排列信息，你永遠只能在當下拼湊出一個不完整的全貌。觀眾錯過真相，並不是因為電影隱藏得太深，而是因為他們不願意放棄我必須立刻明白的執念。真正理解天能需要的是耐心，而不是聰明。很多人以為天能講的是時間，但時間只是包裝。諾蘭真正想討論的是責任。電影中反覆出現為了未來而行動的主題。那些來自未來的人，並不是為了改變歷史，而是為了保護一個他們永遠無法親眼看到的世界。這是一種極其殘酷的責任感。你永遠無法確定你現在做的事情是否真的有效，你也永遠無法看到結果，你只能選擇相信。天能把這種責任放在了觀眾面前。當你知道未來可能會崩潰，而你唯一能做的只是在現在完成一些看似微不足道的動作，
你卻選擇行動，船是選擇放棄。這不是時間問題，而是道德問題。諾蘭並沒有用激烈的台詞去説教，而是用結構本身逼你面對這個問題。當你真正理解天能之後，再去重看，它會變成一部完全不同的電影。你不再急着搞清楚每一個細節，不再害怕漏看了雜麼。你開始注意節奏、裂扣、重複出現的畫面和對話。你會發現這部電影從頭到尾都非常誠實。他沒有欺騙你，只是提前告訴了你真相，而你當時船沒準備好。天能並不需要你一次看懂，它更像是一面鏡子。你用怎麼樣的絲絨去看它，它就會回饋你怎麼樣的理解。當你準備好放下線性絲絨，放下對答案的執着，它才會真正展開。而這也符正是天能最接近現實的一點。因為人生本來就沒有倒帶，沒有重來，只有發生和繼續發生。